我不是除了你就没人要，我只是除了你谁都不想要。我曾经的骄傲全被你抹杀掉，心都碎了还在念着你的好。知らぬどうしま見合せて心もあこがし見ているはよ、今就一个鸡腿啊，咋还有俩蛋呢？哎呀妈呀！
胖侄一天就知道吃肉，看我今天怎么整。吃饭了，胖侄。哎呀，吃饭了。老板，没肉啊？一天就知道吃肉，这肉你吃不吃？吃不吃？吃不吃？吃吃吃是不是？吃了。不吃了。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喂，媳妇儿，这是猪耳朵，能吃啊？我一寻思不对劲儿啊，切点黄丝儿，咱拌着吃吧，啊，切点黄丝儿拌着吃。麻烦。嗯，来，嗯，不是不错，嗯，哎，开饭了。吃饭。你这把颜色好看。哎，老板，转呢？绿绿的，忘拿了。送来了。哎，好嘞。哎，你是不是给我换了？没有。你住院堂，别问我。养一回不容易啊，嗯，嗯，吃饭了，老公。哎呀，就这过年整多些饺子呀，这还打算不完呢？还有多些啊？还能吃两顿。我不吃，不吃，不吃喝会儿。你就泡一会儿。你答对了。我整的老些，还有肉呢，肉打了几天呢？就剩这两块了。嗯，要了。